跳舞的，跳国际标准舞，因为我以前是跳双人舞的，然后没有舞伴，因为肚皮舞一个人跳就可以了，所以就不用再找舞伴。现在是老师，就是专门教肚皮舞，我们家人挺支持我跳这个的，特别是我老公，孩子13岁了，我觉得就是当妈妈出来又教课，然后又参加比赛，给孩子一个特别好的影响和带动，是挺累的，但是因为你是做的你自己喜欢的事情，就是很开心。开始的时候我其实是在健身房接触到了肚皮舞，健身房没有穿的那么露那么妖艳的，然后觉得我衣服好好看啊，然后呢就是那种各种扭，觉得这个动作挺女人的，舞蹈本身就可以帮助你塑形啊，但是肚皮舞跟其他舞蹈不太一样，就是它让你变得更女人，娇滴滴的可爱的，就是任何方面都可以给你挖掘出来，就是有很多的这种比赛，然后让你去展示自己，要不然学了那么久干嘛呀，对吧，穿上漂亮的衣服出来展示一下我从学习之后就开始参加比赛，每年都要参加2-3场吧，我最差的是全国10佳，然后就是季军啊亚军啊，因为我可能年纪比他们都大吧，他们都是20-30岁的小姑娘，我已经46了。我觉得这个抛开穿衣服不说啊，它其实还是很有一定的艺术性和欣赏性的。零视频 APP 等你下载。